好食会当。好。等下门口唔通袂记。好。玉茹，这是咱的新娘房，我叫饭店的人来替咱布置，你有介意无？有啦。这是行程规划。啥物时阵试饼，啥物时阵试菜，还阁有咱试宴迄天几点要出门，爱注意啥，面顶拢写甲清清楚楚。假使你若无问题，咱就照安尼做。对啦，我有一个新婚礼物要送你，是啥？你家己看。你咪甲顾问过互我。这就是我要送你的礼物啦。有一张。是啊，为着要证明我爱你，所以伫咱结婚之前，我先甲一半讲好过。等咱有囡仔以后，另外一半再搁过就好。那跟咱进前讲的，敢若无共款咯。哪有无共啊？你无欢喜啊？我不是无欢喜，我是感觉你根本就无相信我嘛。所以咧，我无一面甲20%的股份过互你，你就无想要甲我结婚啊？还是你要安尼由头到面甲我结婚，互人看笑话？韵如，你莫安尼无理取闹好无啦？是恁拢偷亲棍的，刘备婚礼拢是向你付出的，咱都还袂惊红地毯的，我就将股份过互你，目头拢唔捌夹一个，你煞去面抢互我看，你嘛是有股份的，是安怎毋是你过互我？我，迄是因为林家的人讲你轻贱，你即摆身上还有关系呢。假使讲你的身上无关系，我甲我所有财产过互你拢无要紧啊。即摆讲这敢有路用？你着为着这要甲我冤家，还是讲结婚的前一暗，你嘛讲为着股份要甲我冤家？毋是，我只是感觉讲你拢伫提防我嘛。我无提防你，是因为我真无安全感。红姐，我即摆只剩你，只剩这个股份。假使我若甲20%股份全部过互你，那安尼我会认为我真无保障，我无可能伫咧这个情形下会当好好甲你过日。迄种虚情假意的日子，毋知当时才会结束。我是要让蔡韵如，甲伊剩的股份来过互我。我都要逐工过着这种无自由的日子，甲一个我根本就无爱的查某人斗阵。是甲蔡韵如绑愈久，就愈袂当得到小太阳伊的了解。当然我安怎做，才能赶紧摕到蔡韵如伊的股份。阮兜无欢迎你，你敢看袂出来？回你呗，我要看伊今仔日来，搁要变啥要出头？欧巴桑，讲话哪就遮尔歹听？我是来放贴仔互你的。唉，嫁互嫁兄，婚纱还阁穿得遐尼好，这是红姐对我的心意。我若有闲哦，一定会好好去甲伊闹一下。啊，毋过我的婚礼是要办咧世界饭店的。假使你若想要写林志明的名字，那安尼就做恁来啊。做一遍母较大咧，安尼大家就陪恁二兄做伙闹开就好啊。你若咧搁讲志文安怎？我互你坐轮椅行后地毯。姚明珠，我真正想无诶，你遮尔赤，
啊，毋过林志文遮尔软食着，你敢拢无怀疑过，是毋是你当初伫咧病院，囡仔抱毋着？拜托一个，你还阁有啥物代志啊？因为替我拣好日的先生有甲我讲啦，我的囝孙运哦，互恁林家的两个人压甲死。一个哦，就是你这个欧巴桑，啊，另外一个哦，就是迄个逐工假现会第1名的吴佳云。假使我若想要较顺的，我就爱用恁的头毛提转去，伫咧结婚之前去煞改运一下。我无想要浪费时间，踮咧遮甲你冤呐。欧巴桑，你著甲你的头毛挽几支仔落来嘛。啊，若吴佳云的头毛，看你是要叫恁新妇，还是叫你的查某孙仔去找几支仔互我摕着我就随走啊。你行运道歹吼，你若莫做亏心事啦。啊，你行婚姻袂幸福哦，就好仔拣对象。你今日提出这种无理的要求，我无可能会配合你。我嘛无想要浪费时间，爱恁配合我呢，所以我只好家己动手啊。我拢准备好。欧巴桑，过来！你是想耍袂？出去啦！什么？叫你什你讲听着？今日若无教死你，就表示你讲的是真的。林主好啦，阿妈，你莫管啦，这代是蔡英文金门大学的特别条，我袂走。你同我家教是一个，拄拄好啦。我跟你讲，阮姊妹是善良，毋是人食，爱讲几摆你才跳舞。姊妹是我怀胎10个月生落来，你讲伊毋是我亲生，你凭啥物安尼讲？你讲姊妹无拯救我甲清凉，你怎会拯救你老爸咧？你应该等去问你老爸，你是毋是为不杀对捡倒来？啊，若无你娶嫁，哪有你这款白害蒙混的查某囝？你莫动了我爸！你会讲姊妹，我啥都袂讲你爸。你爱我点点，你是怪我你的嘴啦！上回。我甲你讲过偌济摆，姊妹是我的命啦。既然你听袂落去，我就一摆甲你教乖啦！林主明，我要教你的爸爸！你没什么领导我的爸爸像啊！我无看到你的目睭，互你去带伊，你甲我偷笑啊啦！你放心啦，我袂影响到你甲赵凤姐的婚礼啦。亲像你几款查某吼，想娶你想衰啦！我要看你安怎带水赵凤姐啦！啊，无我卡保那好啊，问看卖有伊个家人带去倒，我过去找因啦。你免卡啦，我有特别交代宝娜，甲伊带去我朋友山顶的别庄啦。你敢戏我的对无？张长好，这无你讲话的议题哦。就是讲，歹势哦，这个手手敢有要搁办下？无。那是会用的。我最希望会用甲你关一世人，那个表示我唔要伤害你，啊，毋过志明真紧过来找你啊。安尼，你拍算要安怎做？我真做老母的，我拼死嘛爱想办法保护伊。这位大哥，这位林小可小姐，伊已经毋是咩真久啊，毋是你看，看起来哦，特别幼稚。啊，若无想到我即摆搁袂出去，关系，你看。阿姨，较了解的，志文的心事，会变成我的扛棒，互你第二手内底。
我袂晓冒这个风险。我甘愿将王家的财产全部送给一个会当借势救人的police。然后，你若当证明你有人心如水，我就会当无条件把王家的财产拢给你。我对不起你，黄泉路上，我才慢慢甲你回。现在。